大家好，我是医生集团的培训导师何婷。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一个主题呢是妊娠纹的一个修复。那这个话题呢也是很多产后妈妈非常关心的一个问题。大家都知道，妈妈是一个非常伟大的一个职业。看着从一个小孩呱呱落地到培育他长大，但是当我们生育的时候，会发现我们肚子上甚至胸、大腿上会出现一条条的一个妊娠纹，这其实成为了很多产后妈妈的一个烦恼，甚至会成为他们的一个自卑的一个心态。第一个，她的一个夏天的露脐装啊，这些不能穿；第二个，大面积的话也会影响她的一个心理的一个状态。那很多妈妈会想说，我怎么才能把这一个妊娠纹来去除掉呢？那其实去除妊娠纹的话，还是非常可以的。那么我们今天就学习这台妊娠纹美雕仪，它会从由内到外改善我们妊娠纹出现的一个情况。好，首先我们认识一下这台仪器的一个配件。好，第一个是我们的一个电源线，我们的一个加水漏斗。然后我们的一个金雕手柄头，小号的。我们第二个大号的一个金雕手柄头。好，第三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纳米微雕头。第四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量子冰疗头。那这一个配件呢是我们的这一个纳米微雕头上面使用的。我这一个是已经是装配上去的。正常是您收到仪器的时候，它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到时候你把这个拆了，把它装上去，就可以来操作了。那首先我们来安装一下配件。好，收到仪器之后，我们先把这一个支架先装上去，把两边的一个挂架分别装上。好。首先，我们来装我们的一个金雕手柄。我们看一下仪器，它是有孔位的，这个是2星的，我们对准它装进去就可以了。好，它的放置是这样子的。好，第二个是我们的一个金雕大手柄。这个是4星的。好，我们的一个量子冰疗头。好，我们看一下，这上面有一个标志，然后我们接孔这里也有一个标志。标志对好标志，直接插进去，直插就行了，不需要说旋转啊或干嘛。好，我们最后一个手柄。好，手柄做完了之后呢，我们需要进行一个仪器的一个加水。加什么水呢？只能加一个纯净水或蒸馏水。那因为这类的水的话，它的杂质会比较少，保证了对仪器的一个保护。好，首先我们进行一个加水。好，这是2根管，有漏斗这根管呢是插在我们的一个加水口，左是加水孔，右边是溢水孔。好，按住这个弹簧。好，我们就因为仪器已经是提前加水了，我们加水的时候就从这边加水，一直加到溢水孔有水流出来，那就证明这个水箱是满的。放水的时候怎么放呢？
2根管直接放下去，水就会自动溢出来，水就放掉了，你重新再注入水就可以了。好，水加完了之后，我们把仪器开起来。好，我们仪器电源开关后面有一个开关键，1是开，0是关。当它亮起来的时候，就证明仪器可以开始使用了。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的一个操作界面。好，那我们下面进行一个界面的一个讲解。首先进入仪器界面，我们来调节一个大号的一个精雕手柄探头。上面这一个是时间，下面这一个是能量。我们看一下，最高能量是10，但我们建议一般是从3开始起，根据客户的一个承受能力来调节。时间的话，操作时间是根据客户的一个妊娠纹分布的一个密度来决定的。如果说他整个肚子都是满满的一个妊娠纹的话，那么我们的操作时间会稍微长一点。我们一个标准的一个时间是10分钟，那像这类型的客户的话，您可以给他用到15分钟都是没问题的。那么我们这个大手柄针对的就是一个大面积的一个妊娠纹的一个位置，比如说就是腹部啊这一类。好，点开启就可以工作了。好，然后我们第2个，好，这个是我们一个小号的一个精雕手柄。那么它的一个原理跟我们刚刚看到过的大号的一个精雕手柄的一个原理是一样的，它是利用一个高频射频的一个原理，在皮下产生60到50的一个温度，促进一个胶原蛋白的一个再生重组、重新排列。好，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调节。那能量的话，我们是也以3为基础，时间的话是10分钟。好，按一个开始。那么我们这个探头呢，它还有一个远红外的一个技术，远红外的话可以促进一个血液的一个循环。那大家都知道妊娠纹为什么会形成，也是由于一个纤维网的一个断裂。那么我们刚刚演示过这个2个探头呢，就可以重新构造它的一个纤维网，恢复它以往的一个弹性。好，第3个呢，就是我们的一个纳米微雕头。好，我看一下，因为这一个是我们已经是提前装上去的。那平常我们在店里时候怎么装呢？我们需要是戴一个一次性手套。把它旋拧上去。好。不是，你继续那个，待会我剪掉它。好，这是我们的一个纳米精雕手柄的一个演示。好，第3个呢，就是我们一个量子冰疗头的一个界面。好，我们看一下。好，我们这个冰疗头呢，是在我们整个操作完了之后，给皮肤一个镇定修复的一个功效。它这个是可以达到一个零下5度的一个状态，所以操作的时候一定是要打圈圈的一个走动。好，第4个呢是我们的一个纳米精雕头。那现在呢，我们需要是把这一个精雕头给装上。装上这个的话，因为这个是直接接触客户皮肤的，所以我们需要戴一个手套。好，这个是我已经拆了的。好，我们把这个装上。好，大家看一下。
那么我们这个探头的话是专人专用的。好，长按是开始，长按这个白色按钮是开始。好，它的强度的话，震动的一个强度的话是有高、中、低，蓝色是低，绿色是中，红色是高。好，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接触面的一个调节，看一下这一个有个刻度尺。好，我们先帮大家看一下，我现在。好，我们有没有看到纳米微调？纳米这个微调头上面有这一个直线，那么以这一个是为标准。数值越大的话，它的一个接触面越大。大家看一下，我现在把它的一个接触面调到最大的话，它的一个接触面已经是非常的一个突出了。把它调小，已经是完全跑到里面了。那么我们正常正常操作收到哪里呢？在一个 1.0 到 1.4 之间，但其实还是要根据客户的一个妊娠纹的一个情况来调节的。好，那下面呢，进入我们的一个实际操作的一个环节。好，那下面呢，我们进行一个妊娠纹这个项目的一个操作。操作之前呢，我们需要对客户妊娠纹的位置做一个清洁。怎么清洁呢？用我们的一个洗脸巾或者是棉球，然后沾我们的一个生理盐水来清洁，把妊娠纹附近的一个位置都清理。如果说客位只是这一个小块的话，你可以清理更大面积一点点的一个。当然，你也可以整个腹部给它清洁，都是没有问题的。好，清洁完了之后呢，然后我们会用上我们的一个精雕手柄，首先会涂上产品。我们的产品呢，可以是膏酸，也可以是乳液这一块。好，由于这个客户它是一个小面积的一个部位，我们用我们小号的一个精雕大手柄来操作。好，我们现在手上试一下温度，觉得这个温度是温温热热的，就可以给客户操作。那我们操作呢，一开始呢是需要把这一个涂抹均匀。好，用手撑开它妊娠纹的一个位置。好，弄到什么程度呢？弄到有点微微发红就可以了，显得饱满的那种状态。如果是那种萎缩的纹的话，那么我们需要操作的时间稍微再长一点点。怎么操作呢？顺着它的一个轮廓，如果说客户这一个是长弯直线的纹路的话，我们就顺着它的一个褶皱圈上下上下上下来操作就可以了。那么我们在前面也讲了，这个探头操作的时间是10到15分钟。好，那我们现在是已经操作完了，那进行下一个探头。好，那如果说你用的是膏霜类的，那你就需要进行一个擦拭。好，我们现在看起来已经有点是微微发红了啊。好，那下一步的话是用上我们的一个。戴上我们的一个手套。
好，我刚刚也是提前把这一个纳米微镜头装上了。好，长按式开始。好，我现在的刻度是调到1.2。好，0.8，我再给它调到0.8。好，涂上我们的产品之后，好，用手把客户的纹路撑开，来回。来回的磨就可以了，磨到一个微微发红的一个状态，不需要磨得多深啊，那一类是不需要的啊，因为这个客户只有这一小块，所以它磨起来是非常快的。好，磨完了之后呢，我们就进行一个镇定皮肤。好，也需要用手撑开，就打圈就可以了。我们冰敷的时间话是5到10分钟。好，那我们整个操作已经是完成了。好，我们弄到最终是这一个微微发红的一个效果就可以了。好，仪器操作完了之后呢，那么我们来学习一下仪器怎么做一个清理，怎么维护这台仪器。好，我们看一下仪器的一个。好，操作完了之后，我们需要知道仪器是怎么来维护的。首先我们看一下仪器，因为平常我们手上是有产品的，所以平时来调节一个仪器的时候，我建议大家用的是柜子，轻轻的一按，那这个对我们仪器的保护是有很大的一个作用的。那第二个呢，平时操作完了之后，我们所有的仪器，无论是机身还是这个手柄，您都需要是清理一遍，拿一个毛巾擦一遍。好，第三个，这一个仪器顶盖上是不允许放产品的啊，是允许放产品的，放在您的一个推车上。好，第四个，平常手柄怎么清洁呢？平常手柄的清洁呢，是先用一个热水，我们的洗脸巾沾起热水，拧干之后来清洁，然后再用我们的一个生理盐水来清洁就可以了。镜子用酒精，一定要记住，无论是哪个探头。好，那讲一下我们仪器的一个后面这一个接口的一个平常的一个，如果说你平常需要运输到别的店里，或者做一个下店的一个服务的时候，你仪器的一个插拔一定是这样，拧开，直接拔了就可以了，不是说你要左拧右拧，那这样会导致里面的一个芯件的一个损坏。好，那么我们这台仪器多久能做一次？几次为一个疗程呢？那么我们建议是6次为一个疗程，建议是15天左右，间隔15天操作一次。那操作完了之后，需要客户注意到的话是，操作完之后，在它当天2到3天内，操作的部位是不碰水的，一定要记住。然后需要的话，涂一个修复的一个产品。好，仪器的讲解就到这里，谢谢大家。